台北市立大同中学在竞技体操项目9月13号已拿下国男组第一名，今日换高女组上阵。去年也是第一名的大同高中，今年多了位焦点新星，台北市议员欧阳龙的女儿，同时也是刚升上高一的新生欧阳妮妮。就是刚开始其实是练韵律体操，然后还有练滑冰，后来呢就是我是进学校的体操队，所以我也就开始慢慢跟着练体操了。对，然后其实教练给我很大的鼓励，然后呢就是让我可以继续就是从事这方面的运动，因为我毕竟不是从小练，所以其实我刚开始跟的还蛮辛苦，因为身体的能力没有人家好，因为不是从小到大练。从韵律体操转到竞技体操，他并不觉得辛苦，因为练体操对他来说是件开心的事。虽然今年只参加地板部分，但未来想增强自己的爆发力，考虑挑战跳马及平衡木的部分。我会想要尝试看看跳马或者是平衡木吧，对啊，就是可能就是能多学习到不同的。其实在练地板的过程中，其实就是不管是跳舞啊，还是说什么东西，就是都不需要像其他项一样用到这么大的技术跟这么大的就是爆发能量。然后可是因为我现在艺术分就是还 OK， 可是就是要补强技术方面的。欧阳妮妮靠着舞蹈底子加上甜美的笑容，成功地吸引裁判及观众的目光，期待她日后的表现。记者王冠成、李怡婷、林静婷、于怡婷，宜兰报道。